棉扣袋俗称魔鬼毡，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应该不陌生。接下来的新闻专题，我们为您独家专访全台最大棉扣袋专业制造公司总经理戴宏仪，同时带您前进台湾桃园厂的产线，一起看到公司成立33年，如今台越厂区员工数从30人成长到371人，营业额达到新台币8亿元。专注本业的同时，戴宏仪还积极培育人才团队，为棉扣袋寻找新价值。上千条纱线朝同个方向汇集，这是全台最大棉扣袋专业制造商的生产基地。30多年屹立不摇，站稳市场的关键就在盘头大小。这个盘头集结了2000多捆的纱线，用来增加储料量，大约有500公斤，比其他工厂缩短5倍接纱的人工成本。神经后的纱线仿佛上千条面线，通过中框织成高密度的棉扣袋，每平方英寸有300多个毛圈，近80台织袋机24小时不停运转，平均一台至少要2颗盘头。光是台湾厂区一年产量就高达1.5亿米，足足绕地球3圈半。主要就是在82年，我从桃园要迁厂到观音的时候。在最后一个阶段，我毅然决定把盘头从100公斤一次就提升到500公斤。全世界只有2个棉扣袋工厂用这个。散发书卷气息，61岁的戴宏仪是这家全台最大棉扣袋专业制造公司总经理。国贸系毕业的他，毅然投入棉扣袋产业。民国67年是棉扣袋产业兴盛时期，6年后公司成立，是台湾第16家业者。初创期营业额曾一度排名最后，戴宏仪运用管理专业、电脑系统与制度建立，凝聚士气与人心。在这几年，我想这个理念上有一点转变啊，现在变成说品质服务还是第一，但是后来应该是创新啊会是一个重点。这个产品是我送给政府，带到泰国，然后给参加会议的所有的人。那我们故意把国旗印上去，行李袋绑我们的行李，所以。开会的那时候就有300面国旗在泰国飘扬。戴宏仪开心介绍团队得意之作，行李袋还有极限袋、刘海贴等创新运用，戴宏仪都归功团队。其实，在20多年前，正当台湾棉扣袋厂前进中国，戴宏仪熟知人才与团队的重要，决定留在台湾组织研发团队，直到2007年才拓展海外投资越南。目前研发团队至少10人，堪称棉扣袋产业最多。所以我就一直等。等到2007年才去，那到现在呢？他们有一点后悔，因为他们太早去，啊，赚钱的时候没有去培养团队。那这个就是说，有一点像后发先至啊，啊，也不要说急于去赚多少钱啊，就是把现有的团队照顾好，啊，把它强化，啊，耐心的去等。只要你真正有办法强化你的团队，建立起应该有的功能，有一天机会就来找你。懂得抓住机会，戴宏仪还要异业结盟。他的异业是把棉扣袋和喷墨印刷结合，宠物、水果等图案列印出来，跟相片相似度达95%，加上棉扣袋生产品质的高良率和高效率，未来成长可期。他的营业额一年才差不多1800万，相较于我们的全部营业额还差不多是2%，但是我也算可以接受啊。那为什么？因为他已经奠定了一个基础，他自己会赚钱。这个喷墨印刷加棉扣袋这个产品，应该会有一段期间的发展，所以我也开始要。思考要买第3台，主要的特色是经过这个 UV 灯的照射以后，它马上印刷完就做干燥。
专注本业，往下游走，从工业用到消费性产品，戴鸿仪要在台湾奠定品牌基础，由内而外再创年后代产业下个经济奇迹。